鱼好大啊！哇，赵会计啊，你们家那位也太会心疼人了。还行吧，他一直就这样关心我。哎呀，真羡慕死了！这鱼怎么还不停啊？陈果，哎，陈果，哎，你来了！来，快走，快走！我走了啊，再见。我在这儿呢，齐伟，齐伟，我在这儿。你怎么来了？来接你。身上都湿了，淋着了，是不是冷啊？哎，不用了，你看看你妹妹吧，现在还没嫁人呢，就给你男的搂搂抱抱的，成何体统啊！哎，新梅，新梅，今天你哥叫我做了个新玩意儿，我给你演示一下啊。看看，看到没有？好玩吧？回来了你。好玩啊！啊，你多大了玩这个啊？哎，你以为会弄几个破铁皮儿，弄几个螺丝，你就厉害了？你就能当上修造厂的工程师了？别想了，算了吧，你还是老老实实看大门吧。啊，不是，挺好玩的呀。晚上我不在家吃饭了，我跟同事一块儿吃啊，我走了。同事？什么同事啊？哎，妈，不就是那个叫齐伟的吗？他们俩都扫大街，可不就是同事吗？朱荣，朱荣，我怕你淋晕了感冒，我给你煮了一暖瓶的姜糖水，你趁热喝吧。子博哥，你真是太好了，可是我没事，这个留着你自己喝吧。不是，你这是要出门啊？齐伟那儿没地方做饭，我给他做点吃的去。走了。哎，舒荣，舒荣，我觉得现在相对齐伟而言，我能够给你稳定的生活，我一定也能让你幸福，所以我不想再把你让给齐伟了。子博哥，你这个说的有点太突然了哈。那个齐伟他还在等我，那个我考虑考虑，我考虑好了就告诉你啊。舒荣，那我等你答复。哟，热脸贴着冷屁股了吧？我说你那脑袋呀，是不是玩零件给玩傻了？亏你还想着要帮齐伟找工作呢。我并不后悔帮齐伟找工作，我那是出于对他的同情，还有对过去农场岁月的怀念。反正我对舒荣的心是不会变的，你不管蹦出个齐伟还是什么伟，我都会追求自己的幸福。好，挺好的，真的。你还没吃饭吧？哎呀，我怕这个凉了，还特地拿毛巾包了一下。我给你弄的都是你爱吃的，有大排，有鸡肉，还有虾呢。来，你快吃吧。你吃了吗？我吃了。这么丰盛啊！我出门的时候啊，我今天还遇到子博哥了。他看我淋了雨，怕我感冒，还特地给我煲了姜汤喝呢。他可真细心啊！子博哥啊，对我真的是挺好的。下放的时候老打着换粮的口号，把自己的口粮省给我吃。
考大学吧，还老给我创造学习的机会，回城了帮我张罗工作。我当清洁工了，还每次来鼓励我、支持我。可是感动并不等同于爱情，是不是？我知道，经历了这么多事情之后，我不能指望你再像从前那样的爱我了。所以你要是最终决定不接受我的话，我也不会怪你的。你说这些干什么呀？咋，陈国是不是生气啦？生什么气啊？我哪那么容易生气啊？没事儿。没生气就好。哎，我跟你说个事儿呗。你说。哎，你说你妹妹牛淑荣哈，现在也是老大不小的人了，也该结婚了。现在你都不知道，这街坊呀都开始闲言碎语的了，这对她名声不好。我也想这事儿，但是我一直想着，淑荣能跟你哥好上。他们俩要是能好上，早就好上了，没戏。哎，我那个原来福建部队有一战友，年龄跟淑荣挺合适的。不行，那淑荣，那要是真成了的话，就得跑福建去了。福建挺好的，福建离咱们海城又近，万一爸妈要想淑荣了，他随时都能回来呀。就他吧，挺好的。也行，那回头我问问他啊。啊，我跟你说，我这战友啊，现在是正团级的干部，还有发展前途，真的。不好，你想，福建虽然也不是多远，但是也没有很近啊。万一爸妈真想淑荣了，一时半会儿，也不说一两天就能回来的，对吧？我觉得还是找一个离家近的，这样爸妈比较放心，我们也比较放心。你再想想呗。离家近的，我想到一个，就我们服装厂那个后勤的炊事员老李，他人不错，都说他人品好。你可别逗了，那老李离过婚，还带一孩子，那淑荣嫁过去直接当后妈啊？嘿，我们厂的事儿你怎么知道比我还多？我都不知道。你这离婚闹多大的事儿，真是不行。那你再想想呗。一时半会儿的上哪儿想去？我跟你说啊，你要是再不抓紧时间，你妹牛淑荣可就真跟那个劳改犯在一块儿了，到时候那就是引狼入室，我们全家都得遭殃的。可不是嘛，我也担心这事儿呢。你说咱们家几辈子都是正经人，那万一淑荣嫁给这样的男人，不说委屈死淑荣吧，咱们家也丢不起那人呢。就是啊，所以我们得赶紧给淑荣找个对象。这个好玩。喜欢啊，喜欢就好。要给牛淑荣找对象。子博哥，子博哥。淑荣，是想好了给我的答复吗？对，我想好了。淑荣，你还是别说了。七伟他跟你不一样，你有家人，有工作，有能力，你还上过大学。可七伟他什么都没有，我不能看他一个人这么孤单下去。淑荣，你得为你自己将来想想。你不管跟谁好，我都希望你能过上稳定可靠的生活。齐伟现在给不了你这些。他可以的，他只是需要一点点时间。所以，这就是你的答复。子博哥，
你对我好我都知道，可感情的事情就是这样的，你说不清楚。我真的很爱齐伟。叔叔，我知道了。你看你那么优秀，你完全可以找一个比我好1000倍、10000倍的姑娘。可他们都不是你。我现在怎么可能考虑什么其他的女孩呢？叔叔，也许等你以后结了婚，我才会考虑自己的事儿。别，你该找还是得找。行了，叔叔，我没事儿。我这一个人这么多年，我都挺好的。你回去吧，挺晚的了。那我回去了，你早点休息。